同台为我传情赴天呢。你与同手似雪之前，你同是佛祖宇宙本是其实，你同繁华龙火火火火火火。湖边一搭扑棱棱，各位网友恁细听，娱乐新闻来播报，再给大伙唠一唠。郑恺喜领结婚证，网友都把祝福送，轰动半个娱乐圈。郑恺人缘不一般，郑恺妙妙恋爱谈，始于2018年，经常被拍到约会，让人羡慕的一对。两人婚期被官宣，迅速传遍娱乐圈，娱乐圈里都传遍，各种祝福都出现。郑恺妙妙要结婚，网上议论都纷纷。前个女友程小月，曾经两人的世界，两人感情羡慕人，瞅啥单人狗一群，引来转发和评论，各种羡慕嫉妒恨。程小月是富二代，优秀独立的存在，长相甜美气质好，追求的人也不少，性格温柔又知性，美貌智慧来并重，才华智慧集一身，大户人家的千金。陪伴郑恺有7年，曾经无话都不谈，综艺节目也参加，真情流露给大家，一起旅行和谈心，氛围格外的温馨，回忆相识的点滴，彼此用情都专一。他对郑恺是真爱，眼神就能看出来，眼神饱满又热烈，含情脉脉很体贴，含情脉脉很温柔，得此之计复何求，可惜两人难永久，最终和平的分手。当年他俩在一起，双方父母都欢喜，催促他们早结婚，怎奈今天罢手分。分手之后，程小月投身自己的事业，略显孤单和忧愁，笑容也难再停留。郑恺来公布喜讯，甜蜜幸福羡慕人，九宫格的合影照，古灵精怪来拥抱，脸上洋溢着喜悦，喜结连理罢婚结，喜结连理成一对，喜人欢笑喜人泪。程小月也发照片，独自一个很孤单，照片上面来配文，听我给您说根本，女生一陷入情绪，要有自拔的能力。这话说来很从容，让人听着蛮心疼。曾用自己的青春难忘以往和情深，曾陪郑恺来成长，点点滴滴成过往，点点滴滴成过去，往事都变成回忆。虽然感情也不错，却没换回一承诺。人生不能从头来，都是老天来安排，如果顺序能调整，又是另一番光景。穿上婚纱程小月，穿越另一个世界，今年守候难可梦，希望彼此都珍重，那个都珍重。所谓保养白白和出轨，沉鱼翻旋不醉娱乐圈，同行工作是员工集体辞职，光心翻红啥都在对，闹乌龙的萨拉评委会，翻页作品特务出错，明知为何笑而藏，微博互撕，网友们大呼狗血，谢谢谢谢。